还有几个原则，上次只讲了两个原则，普遍原则和平等原则。对，那么还有原则是什么呢？还有原则有一个是直接的原则，就是真正强调民主选举的话，他还要强调的是这种民主选举应该是理想的，是直接的，不要是间接的。那么直接也就是说，我们搞选举那是要去形成一种代议民主，代议民主本身它不是直接民主，是间接民主了，但是在选举这个代表的这个过程中，你选举代表是不是直接的还是间接的呢？一般来说，民主选举，选举你的代表或者你议员，比较强调的是应该是直接的，应该是直接的。啊，你这个民主本来是已经间接的了，但是选代表我是最好是直接的选举代表，也就是在选举代表这一点上，公民、选民直接的表达自己的意志，要选谁不选谁，啊，选举就意味着要权力赋予他的，要委托权力的，哎，最好这个是直接的。那么当然，现今世界上，当今世界上很多国家的代议民主政治下，选议员或者选代表，很多国家也确实是走向了直接，走向了直接选举啊。但已有的国家它是曾经走过间接，走到了直接的。我们国家的情况怎么样呢？我们国家当然也很清楚，直接选举比间接选举更好，选民可以更直接的自己表达民意。选民选代表啊，如果代表选代表的话，那这里对于选民来讲已经隔了一层了，不知道我选出的代表在选上一届代表的时候他是不是表达我的意志呢？最好是直接，我们也知道的，最理想的是直接，但是我们也考虑到我们国家的一些国情，一些特殊的情况。什么国情呢？就是我们历史上没有搞过民主，那以往的几千年的历史没有民主的这个传统，没有搞过民主，更没有搞过这种民主的普选。所以我们建国以后，我们要搞民主选举，一下子搞全部搞成直接，考虑到我们条件还不充分，也许你搞得很理想的，形式上看来很理想，完全搞直接，包括全国人大代表一直接，选民全部来直接选举，形式上看很理想，但是不是它实际效果就一定好呢？譬如这种组织工作啊，人员很多啊，全国这么多人，你选一个乡代表，选一个这个村代表，你要选一个全国代表，那这个选区可大了，选区可大了，对吧？哎，那组织工作也不容易啊，啊！而且选民对于选举也确实有一个逐步的培养这种选举热情、民主这个热情的过程。啊，你要选全部直接的话，你想想啊，我们又要选乡一届人大代表，又要选县一届人大代表，又要选这个市一届人大代表，又要选省一届人大代表，又要选全国人一届的人大代表，不得了啊！那这个选民，这个他是不是有这种热情啊，也就是很繁琐，任务负担很重。所以现在有些西方的国家，那真是什么多少多少多种多样的选举啊，地方选举、全国选举、州里选举、成天的选举，也带来一个问题，可能还有其他因素，但是其中有一个因素就是你选举太多了，因此参选率就大大下降，吃不消人家，吃不消了，这么多啊，民主是民主啊，看起来啊，但是也不太适应。那么在我们长期几千年没有这种传统啊，那么这种情况一个国度里，你要一下子把从上到下都要搞这些选举，除了组织上有组织工作也很
很缺乏经验以外，还有选民是不是吃得消、承受得了一届一届这么选这么多呢？所以这些因素的考虑，我们建国初期的时候，尽管知道直接选举比间接选举更理想，但是我们还是实行了直接选举和间接选举两者相结合的这种做法，就是既有直接选举也有间接选举。什么意思呢？就是首先在乡一级人大、乡镇人大，当然也包括城市里最基层的区、市下区的人大，我们当时从53年开始，一开始就是实行了直接选举的，就是最基层的我们直接选举。但是往上呢，我们就实现间接选举了，实行间接选举了。特别是农村，你看他光是当时光选乡镇一级人大代表直接，当乡镇人大代表选出以后，他们开乡镇人大会议，于是由乡镇人大一级的代表来选上一级县人大代表，县人大代表选上一级，有的选市里，有的是直接选县省里面，省里再来选全国的，这就叫做间接。而且这里是间接了又间接，多少层次的间接。所以我们简单的说，人民选举人大代表，但是实际上这里人民选了人大代表，人大代表再选上面人大代表，再选上面人大代表，再选上面人大，隔了好几届了。所以我们就说啊，全国人大代表我根本不知道，我没有参加选。是的，你当然是没有选了。建国以来，我们全国人大代表一直是间接选举，不是选民直接选的了。但是到1979年，请注意，1979年那次修改选举法是最重要的一次修改，很全面的一次推进，其中就包括了关于直接选举和间接选举问题。79年的修改依然坚持直接选举和间接选举相结合，但是结合依然是结合，但是层次往上推了，往上提了。也就是说，农村原来只是选乡一级是直接选举，到了79年，我们往上提升了，也就是县一级人大代表也有选民直接选了，也有选民直接选了。倒过来说，我们的农村的选民到了79年，他不仅是要直接选乡镇一级，同时还要选县一级人大代表，两级直接选举，把直接选举扩大到了县一级人大代表。这是在当时来讲，这是一个很重要的推进。而这个人民可以，选民可以直接选县一级了，是吧？这个县一级的人大代表是选民直接选的，他就可以直接对选民负责，如果你不负责，选民就可以罢免你。谁选的对谁负责，谁选的谁有资格罢免。本来的话，县一级也是乡一级去选的，对选民来讲是间接的，现在直接了。79年，当然再往上依然是间接，就是扩大了一级啊，就是由原来的乡一级、乡镇一级扩大到了县一级。应该说这一步也是很有价值、很有意义的。那么这种情况下呢，我们的情况，这个直接和间接的选举呢，大概你可以做这样子一种图表，就是下面是，如果是最基本的是选民，原来他是乡镇，农村选民选乡镇，县一级原来是乡镇选县的，还有市，还有省，还有全国，都是这样选上去的。现在的情况，79年以后，选民就不仅选乡镇，而且选民直接选县了。就这个情况，也就是说，这两届现在都是直接选举了，但是上面依然是间接选举。那么这个问题呢，也就是说，
我们也考虑到国情，前面说了国情啊。那么到了79年以后呢，我们毕竟搞过多次的选举以后，我们的组织经验，选举的组织经验也积累了一些，同时选民对选举也更了解了，更熟悉了，所以我们就提升一级到了县。那么你看看这个是多少年呢？从53年到79年。那么现在79年到现在呢，又30多一点。因此学术界理论界包括我们这些人也提出了一些建议，一些想法，就是能不能再往前提升一级，或者是选民直接选市一级行吗？或者直接选省一级行？写错了，省县一级，直接选省一级行吗？特别是直辖市，直辖市也是省一级的啦，对吧？就是再往前提升，或者是到了市，就是地级市，比县高的地级市，或者是到省一级行吗？我们也没有说一定要马上直接选全国人大代表，能不能先选市或者省一级？如果你说国情的发展，从时间的推演来讲，当时53年到79年，现在79年到了今天21世纪的第二个10年，能不能跨出这一步呢？理论界有很多种声音有强调这一点，但是坦率的讲，高层考虑问题更加慎重，慎而有慎，所以到现在没有走出这一步，没有走出这一步。他的理由，据我观察啊，感悟的话，主要考虑到说那个乡镇和县这两期的直接选举里面也还有不少问题，也不是很完善，能不能先把这两期的直接选举搞得扎实一点，搞得完善一点，然后再往上升，也是往往是这种考虑。当然也不排斥有些人是另外一种考虑，有些人可能认为直接选举相对难以控制，难以左右，因为直接选举是由全体选民参加的，而间接选举代表选代表，那不过是某一届人大代表，那不会有太多的人，是吧？他来选上一届人大代表，所以一届人大代表人数比较少，如果要加以控制加以左右，可能更方便一点。所谓控制左右，有些东西它就是引导性的、指定性的，让你选什么选什么，就比较控制，容易控制。所以我说，同样一个问题，可能人们是不同的用意，不同用意。也就是说，到现在为止还没有进一步扩大到市、地级市和省，可能背后有两种考虑。一种考虑是想稳扎稳打，先踩稳已有的、现在有的两届直接选举，先稳搞好，稳当一点啊，扎实一点，完善一点，再往上升。但是另外一种也可能有人考虑，那个直接选举难控制，间接选举相对容易左右，那么可以观测我的长官意志，不否认只有这种情况。好，那总之吧，直接选举我们现在这样的情况依然是直接和间接相结合，没有做到完全直接那么现在是到县，今后我想迟早总还要往上走，那迟和早啊，到底多少年我不敢说，但是以后总会为要做到省一级甚至全国一级的人大代表，也一定会到让大家来直接选的。到底多长时间，我们现在没有时间表，也不清楚，看发展。这是直接的原则第二下面那个秘密选举，
秘密选举，我上次也说过，就是主要是指那个选民在选择的时候，他的投票应该是保密的，不让人家知道里面到底我选了谁，没有选谁，不告诉别人，只有他自己知道，让别人不知道。在这个意义上，所谓秘密选举，一就是说他是进行无记名投票，不写上我选的，只是写上我要选谁。原因是考虑到让选民排除干扰，消除顾虑，真正的表达自己的选择的意愿，选谁不选谁。这个一点上，所谓秘密原则就是无记名投票，不让别人知道。当然也提到过吧，就对这个问题也有不同看法。有的人认为应该公开嘛，应该公开，公开以后可以更负责的表明你是什么态度，要不然秘密投票啊，秘密原则弄不好，也有人反正别人不知道我在那里啊儿戏乱搞，也有儿戏乱搞，也有在我们的这些选举过程中，当然有实力不是没有，譬如有的人选人大代表啊，他可以另选他人嘛，你知道还有另选他人了，写上谁的名字呢？写上雷锋，他说我要选雷锋啊。当时霍元甲的电影啊电视剧非常流行啊，霍元甲啊这个英雄，所以呢有的人也把霍元甲也选上人大代表，他说写在里面啊。还有个别的他还写了，他说我要选谁呢，写他说他选个姓贾的贾民主，当然这个是他可能对选举的看法，他认为我们的选举有的地方做的并不真民主啊，是长官意志，领导的意图无非要我们画画圈，所以呢他有一种情绪，哎，选谁啊，选个假民主，他说啊，这个都来了。那么这种情况呢往往发生在秘密投票的时候，就这种情况，如果你公开表态的话，人家不大会有这种情况了。所以告诉大家，真的世上万物都有利有弊，你秘密选票吧，秘密投票吧，秘密原则吧，那么消除顾虑，排除干扰，他可以真实的表达，但是弄了不好，也有少数人会不负责在里面乱搞这个儿戏，总是有利有弊啊。那么在这点上呢，也有一种观点认为应该秘密啊，应该公开，应该公开，但是根据现在实际情况来讲，一般选议员，国家好多国家选议员，我们国家选代表一般都是秘密，强调秘密原则的，还是强调秘密的，利弊权衡还是强调秘密为好，可以真实的表达。那么讲到秘密呢，我们说我们主要的是体现在什么，无记名投票上，但是光是无记名投票也还不够，什么不够呢？这一点告诉大家，我们建国初期的时候，我们当然知道无记名投票秘密选这个原则好像更好一点了，我们坚持这一点，但是呢它有一个条件，